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中嘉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发生了哪些事。台电人员正冒雨抢修供电设施，因应山陀尔台风来袭，台电北市区处除了做好各项防台措施，也动员人力随时进行抢修，其中特别针对树木倾倒及社区配电设施故障异常，台电北市区处方面也做出因应。危害本处配电线路的因子有两种，一个是靠近松山区的大型树木的倒断，一个是市区里面的配电室的淹水。那关于这项因子呢，我们已经跟市政府协商好，有大型树木的倒塌，我们会请市政府支援大型的机器跟人力来协助移除。那树木移植到哪里，我们的抢修就到哪里。那关于配电室的淹水的部分呢，倘有地下室淹水，本处呢已经有协商市政府的大型机具来协助抽水以加速供电。另外，由于山陀尔台风带来的狂风暴雨造成南部地区停电灾情严重，台电北市区处也紧急调度10名抢修人力及4台工程车前往支援抢修。另外，大量停电事故造成中南部客服中心电话进线量暴增，北市区处北部客服中心更加派60名人力协助接听事故通报电话。12:40左右，山陀尔台风由高雄的小港登陆，造成南部地区灾情非常的严重。那目前的本处已经派10人的抢修人员加上3台的工程车前往协助抢修。那至于客服的部分呢，本处呢因为南部的灾情严重，所以我们已经加派60人的值机员来协助接听电话。台电北市区处方面也呼吁民众多加利用台湾电力 APP 及登录台电官网台风停付电资讯事故通报及查询，长辈朋友则可以拨打台电1911客服专线，让进线分流，以加速抢修速度，降低停电所造成的损害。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看准要修剪的树枝，施工人员手起刀落，一段树枝跟着掉落地面。这里是台北市行道树修剪施工现场。因应山陀尔台风来袭，北市府公园处园艺工程队持续进行树枝修剪工作，避免因为台风带来强风豪雨造成行道树折枝，威胁下方来往的人车安全。而从今年1月到9月期间，公园处已经修剪近60000株树木。因应山陀尔台风，台北市政府在1月到9月期间，我们已经完成了59000余株的行道树跟园树的修剪。然后另外针对那个公园绿地广场的一些排水设施，我们也有做加强清疏。那另外也希望说市民啊，在台风期间尽量避免把车子或是一些机车停在大树下面，避免发生一些财损状况。谢谢。那今天预计会有几个地区要修剪这个路树？我们地区的部分大概每天都有在进行行道树的维护跟做修剪。不过树木修剪人员并不是随意修剪树枝，主要是针对枯病枝以及下垂枝，因为它们掉落的几率最大，而且不止修剪枯病枝，甚至还要疏枝，让树木的风阻不会过大。原则上修剪的部分，我们会把树木做一个疏枝，然后做一个降高，然后避免它有一些头重脚轻的状况，那台风来袭的时候也比较不会做无预警的倒伏。树枝的部分，它大概就会有一些我们会有一些不良枝，树木有些不良枝或病枯枝的部分，我们会优先针对这些不良枝或病枯枝来做修剪，然后让树木它的树枝比较有一些通透性，然后也比较不会有病虫害的发生。低于四米，低于四米的下垂枝我们都会做修剪啊，然后跟枯病枝啊，枯病枝因为那个风一吹，它那枯病枝就会掉下来啊，比较容易。会砸到人，然后像，它里面也是要给它疏枝，疏枝它的风阻比较不会那么大。为了避免修剪区域范围下方停放的汽机车受到掉落枝叶损伤，施工人员还要帮这些汽机车做好保护措施。对，因为下面它不一定都是空旷地啊，有时候会有民车啊、机车啊。行人啊，还有那个房子啊，
那个都很容易去碰撞到，所以要特别注意。对，所以这个没有在汽车上面铺棉被。对对对对，因为我们做一些保护措施嘛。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台北市卫生局长、医师人员、长辈、妇女及孩童都挽起袖子接种疫苗。今年公费流感及新冠 JN1 疫苗从10月1号起开打，现场人员率先响应政策接种，即便有小孩害怕，最后也是勇敢打完疫苗。今天是我们正式跟大家宣布开始接种新冠及流感疫苗的日子。那这一次我们分两阶段，第一阶段我们开放有11类施打对象，那特别今年我们也让满55岁以上的原住民朋友来施打疫苗，所以照顾原住民朋友健康也是非常重要。那第二阶段我们开放55到64岁的民众以及满6个月以上的孩子来接种疫苗。那根据统计，从去年10月到今年9月，其实因为新冠而死亡的个案有210例，那因为流感而并发重症有160例，而流感因流感死亡有超过80%是因为之前没有施打流感疫苗，而且以65岁以上长者居多，所以这个部分还是再次的提醒所有市民朋友，绝对不要轻忽新冠以及流感所带来的伤害，特别家中有高风险的长辈或者是小朋友，我想这些都要特别的留意。那今年我们特别不止卫生局，也结合包括社会局、民政局、教育局，也就是我们除了台北市政府我们合约的医疗院所让市民朋友前来施打以外，我们也结合其他局处走进校园、邻里社区、各社福机构，来到市民朋友方便就近来施打疫苗。所以提供这样的服务，也是希望能够提升整体的施打率，来提升本身的保护力、防御力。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再次的呼吁民众。左留右心，全民安心。左留右心，来接种新冠以及流感疫苗。所以再次感谢我们卫生局联医团队大家辛苦的付出。那接下来我们大家一起呼吁亲朋好友以及家中有高风险的孩子们，一起都来施打疫苗。跟他报告，他需要这种施打团队，这个是我们团队。那特别是在跨局处的一个部分。那这次呢，我们在感�谢这个教育局，我们在将近300个学校同时来进行这个开打。那在很多的社福机构还有托育机构，这边感谢社会局一起来支持来做这个部分。那在我们医疗机构也有超过350个医疗机构来同时来作为这个施打的部分。那这边呢也感谢您，那特别在礼拜六早上开放这个门诊来作为这个一般上班民众可以来施打的这一部分。那我想疫苗的重要性，刚才市长也跟我们解释过。那根据去年的这个资料，的确最重要的重点就是说发生重症死亡其实有80%以上是打疫苗。那所以呢，在这个整体算起来，其实从医学上来讲，疫苗的保护率可以达到82%。所以呢，在这边再次的来呼吁左右右心加倍安心。其实保护的不只是你自己，保护的更多是你重要的家人，更重要的朋友。以上呢，在这边再次的感谢大家的参与。台北市超过350家合约医疗院所提供疫苗接种服务。为了扩大服务市民朋友，台北市立联合医院12区院外门诊部10到11月周六上午加开疫苗专诊，提供流感、新冠及肺炎链球菌疫苗接种，民众可以多加利用。左留右心，加倍安心。记者翁俊台北报道。台北市长蒋万安、产业发展局长陈菊安开心地与参与论坛的国内外企业家合照。这是2024台北投资高峰论坛现场，
蒋万在致辞时特别以 AMD 执行长苏志峰所说的创新不是奢侈品而是一种必需品作为开场。蒋万表示，台北市正积极采用 AI 技术推动智慧治理，并推出人工智慧三件政策，希望提升城市竞争力和市民生活品质。 The first arrow establishing regulations, crafting comprehensive guidelines. Just last month, we just released the AI operational guidelines, which serve as the backbone for Taipei as an AI-driven smart city. And the guidelines mark a key step in integrating AI into municipal governance in Taipei. And we are the first and the only city in Taiwan to have its own AI policy. That means our civil servants, they have clear guidelines to follow and assess whether the use of AI complies with risk regulations, thereby creating an encouraging environment for more innovation. And the second arrow, as you can see, laying the foundation, strengthening infrastructure in data platforms. With the aforementioned backbone in place, we will continue to construct relevant frameworks by establishing our large language models, computing power, and shared platforms to enhance the efficiency of AI operations. The third arrow, driving implementation, which means to promote the practical application of AI technology. As we strengthen the framework, we also promote a smart city pilot program, which encourages collaboration between government agencies and private sector. 产业发展局长陈菊安表示，根据最新资料，台北市在外商投资方面表现卓越，位居全国第一。另外，今年 IMD 评比在智慧城市排名中，台北市要居全球第16名，亚洲第5名，显示台北市在数位化和科技创新方面都适合创业家共同参与的环境。北市府也将持续以五大招商策略，持续吸引国际专业人才落脚台北市，一起驱动台北的创新未来，促进经济繁荣与就业发展。是台北市政府这么多年来第一次针对在台北的外商、在台湾的外商举办这样的招商说明会。那我们希望透过这样的说明会，让我们的国外的企业，在外县市的企业更了解台北的产业的脉动跟趋势，也希望透过这样的说明之后，让大家更了解台北产业脉动、台北产业政策之后，能够加强对台北的投资。所以接下来我们大概会除了持续的去做这样子的企业的媒合以外，我们也希望透过不管是补助补贴的修正还有一些产业园区的建立，都希望能够让更多的企业在不管在资金上、在场域上、在人才上，都能够更没有后顾之忧的来台北市投资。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疫情解封后，民众出国热度不减，反观国旅景气持续低迷，旅宿业更是首当其冲。根据人力银行调查发现，与去年同期相比，超过52%观光旅宿业者表示业绩下滑，平均衰退幅度达20%。重灾区花东下滑超过80%，但西部也没有因此增长，仅高屏地区业者影响较少。大概有52%的业者表示他们业绩是有衰退的，大概只有32%的业者表示业绩持平，那另外有16%的业者表示他们业绩是有所成长，平均衰退的幅度大概来到了20%。那其中以花东来说，他们是重灾区，业者有80%以上的业者自评他们业绩是有衰退的。再来则是云嘉南的部分也有63%，桃竹苗的部分也有50%，那另外呢，在高屏地区相对来说比较好一点，大概只有近20%左右。那业者他们自评业绩衰退的原因，主要呢跟我们国人旅游习惯的改变是有关系的。那再来因为受到了天灾影响，导致旅游的地点也有所改变。那接下来呢，可能因为今年没有连假，再加上我们的国际观光客变少了，这些都影响到了我们的业者。台南的业者普遍认为今年的状况
跟往年差不多。那我们在经过交叉分析之后是发现了，原来台南它因为今年是府城四百年，所以它有一系列的大型活动在办理。那高雄的业者它的相对它的表现也是比较好，是因为它非常非常多的一些活动，它很多的演唱会大型的活动是一棒又接一棒。那反而台北市是最辛苦的，因为台北市本来就是第一个它是不是国旅的一个旅游目的地，当然这也是因为它的这个都市的属性哦，那造成了现在这样这种情况，所以台北市的业者他们的整个今年的就近状况就会是比较辛苦的。明年的外国观光客会可能就是又是韩国独挑大梁，那再加配合港澳韩国要他们两边是应该还是两个最大宗，那日本因为就是日币的关系，那你说东南亚客怎么样能够让他多进来，就是这个当然是靠政府去东南亚去多去拉客，但是呢又另外问题是这些客人80%只留在台北到中南部的呢又很少，所以我们整个就是出了台北就是北台湾以后，那大概从新竹以南到花东，那还是基本上的观光业还是靠国旅来支撑为格局。游客变少，住房率低迷，观光旅宿业者也期待有更多行销活动带动旅游风气，包含政府推出旅游补助，从根本提升国人旅游意愿，以及与展览表演合作推套票，网红 KOL 开箱拍摄短影音等方式最受青睐。台湾有4000多家的旅行社的潜力是无限的，它能够带动很多的人潮到海外去观光，但是我也是鼓励我们的业者啊，希望说参与观光署的海外推广活动交流，才能够带动我们的英镑市场。最后还是希望是说政府啊，多编制一点的预算，观光预算，这样才能够带动我们整体的观光。现在很多外国客人，尤其是商务客，他们要来台湾，他们必须要回去提报告，就是他们来台湾之后，他们所这趟旅程，他们的碳排是多少。可是现在在任何饭店的官网，除了一些上市贵公司，或者是他们已经有在国际上也有一些分公司的一饭店集团，他们有在官网上面去露出之外，其实这对于台湾比较很多传统的或者是集团式的饭店，其实是还没有办法有这样子的一个数据提供出来。其实他们很喜欢坐的台湾的这些交通工具到处去找特色景点或者特色商圈吃特色美食，所以我觉得这个未来国际观光应该在地生根，所有的商圈所有的产业，然后所有的文化美食还有观光的小旅行，让大家知道其实这些在地的都是我们台湾民众最喜欢去的私房景点跟私房美食，所以我希望未来还是要办很多活动去做宣传。以往其实本来南部上来台北旅游的人数就相对跟北部的到东部南部去的人会比较上来了，会比较少，那本来人口就集中在北部，那我想台北这个地方要靠这个住房率提升，要靠国旅来提升住房率的话，我想一些大型活动的赛事密集的活动甚至是路跑这些都是对整个台北市的这个国旅住宿是有帮助的。其实补助不是万灵丹，那没有一个观光业者说他是想要拿补助过日子哦。业者最想要的是好好做生意，好好赚钱。那所以补助来讲是有些时候是不得已为之。那像花东补助，这是不得已为之，而且是必须要做，要加大力度做。但是坦白讲，花东的这相关的旅游补助，除了补助案之外，我们也希望说，针对花东能够多办一些大型的相关活动。调查也显示，目前观光旅宿产业面临的困境还有人力成本居高不下，出国人数增加，国际旅客太少，内需市场消费力不足等，也导致国旅陷入高价游客满意度降低的恶性循环。为什么大家对于这个品质有投诉，无非就是觉得我们期待的落差，所以他认为说一个房价偏高，那他认为这一个心里的一个想法认为不值得这个价格。那我们刚刚也讲了，就是你的平日的一个住房率不足，营业额不够，所以呢当然假日的一个房价一定是会升高的。那刚刚
也有很多人讲到，不管说是人工的缺乏，间数开的不够，全部，那当然还有就是政府的政策。那如果未来国际观光客在政府的努力之下，不管说刚刚开放的陆客啊，或者其他国际人士来，当然弥补了一般我们民宿的一个平日的营业额，肯定呢就让消费者认为假日就不会这么高了，相对的客人的一个品质的一个期待的一个我们讲的落差就不会那么大。人力银行公关经理曾仲威表示，人力匮乏已经成为观光旅宿业者的硬伤。尽管成本提高，仍有超过54%的业者有意开缺征才，更有过半业者在面临衰退的压力下为员工加薪，期待发挥留才的效益。记者李习慧台北报道。机房及非法机上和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盒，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盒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举办113年度秋冬季节空品不良应变启动会议暨加严空气品质标准发布记者会，部长彭启明表示，现行空气品质标准过去以较长时间平均浓度计算，但当 AQI 达预警等级时，民众早已暴露多时而未能提早防护，因此该以小时计算，浓度达 AQI 红色警告等级时，即在空品监测网及环境即时通 APP 发布防护通知，有利学校或敏弱族群采取防护措施，较过往提前至少2到4小时以上预警。可是基本上呢，我们过去的空品的策略是从减多少，它其实是跟那个净零是有点脱钩的，所以现在呢，我们很想要把这个净零的路径把它放进去，因为现在净零呢，我们过去2030年是24+1，可是呢，现在我们期待有一个更新的目标，因为总统府开了一个国家气候变迁对策委员会，从上而下，现在正从上而下，从下而上，现在正在提目标，一定会比24+1来得多。而且呢，会从2030、2032、2035会有几个数字会出来。等到这个净零的这个情境一出来，这个就会联动到我们空品的策略。所以这个呢，是完全是一个新形态的一个思维。好，基本上我们必须从这个气候变迁、净零政策、健康效益。什么是健康效益呢？就是说我们减到一个程度之后，我们必须把减量跟健康效益画上一个关联度，我们才可以算出我们减碳的更多的成本。不然的话，我们减这个空污哦，到底好或不好？当然好，它还要更好，但是一定有一个极限。那要做这些事要怎么做呢？首先就是要把温室气体减量的目标搞清楚，这个是过去定的2019、2020到2050年，但是我必须说，现在我参与在里面的讨论已经有点不一样了，所以我们希望未来可能，目前我所知道，快的话2个月后会有一个新的数字出来。我们希望把净零的目标，到时候的情境，甚至说各位知道，我们到2050年，可能我们台湾的人口只剩下1700万人了。那这样的一个情境呢，就可以连接到我们的空污的情境是多少。首先把目标搞清楚，那我们空气品质的目标当然是未来会越严越好。然后这个呢，要考虑到能源、气候、排放控制跟碳费。好，各位知道，马上明年1月1号要开始收碳费了，收了之后，其实大家都有压力，都会开始改变。这些呢，可以丢到我们现在未来会用的 Abacus， 虽然过去有用，但是我们未来环境部会大规模的来跟大家来使用，一起配合大家一起来做，这个呢就可以算出来决策系统。这个里面呢，除了全台湾之外，也有一些各县市的，所以这些事情我们环境部做了之后，都会让各位的伙伴
能够一起来做试用。那这些呢，到最后就会有一个比较好的政策的依据，成本效益，或是健康跟空品的效益，或是能源跟空品的效益，这个都会出来，这个关系就会出来，这个会帮我们更容易确定说未来我们什么时候空品的管制目标可以更严格，可以到达一个目标的一个水准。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净零跟空品的共效益。这个必须要从两个，一个是温室气体减量跟空气品质改善把它合在一起。我们过去呢是可能是空污减多少 ，NOx 减多少 ，SOx 减多少，或是说从这个汽机车的排放去推估。但是这个推估如果套用在气候变迁里面，还是有一段距离。我们希望今年度开始，可能在未来这几个月开始，可能要花上一年的时间，能够算出一个结果，才能够让大家知道。那第二个呢，就是说空品不良的应变，其实我们过去有一些局限。第一个呢是区域很局限，等于是就是一个区域。第二个呢，措施还没有办法很精准。各位，我觉得有时候我以前在民间的时候，看到我们环保单位每次都发的新闻稿，跟上一次应变的新闻稿都差不多 ，copy paste 就可以了。这个其实是可以有一些改进的空间。那另外一个呢是防护通报会也延迟，因为我们的 AQI 是一年一天一个数字的。那我们现在怎么做呢？会有一个新的做法，区域联防哦，这个会有我们待会张市长来报告。上风处的空品区如何的配合应变？第二个呢，精准应变，因为如果是粒状物或是臭氧，它的策略就完全不一样。最后一个呢是受体的保护，我们呢会把防护的通知提早2到4个小时，也就是说未来这个工作有赖于我们中央跟地方还有县市之间一起来合作来推动这个事情。那要怎么做呢？首先刚刚讲的什么是受体时间减短，我们今年会推出一个逐时的 AQI。 我们过去 AQI 是一年一天的哦，那我们现在呢第一个是新增一个小时值出来，所以民众通报的时间点会比现在来看的话会提早大概是2个小时，就如果小时值可以4个小时，我们也就是提早4个小时前就可以知道这样的结果。这个比我们有时候AQI PM 2.5 哦已经红色了，那可是呢这个我们的感受到已经是那个很严重了，可是还是还没有变颜色变灯号，所以基本上这个是可以提高我们的一个做法。那民众怎么可以得到这个资讯呢？我们这个未来的环境部，我们的监资司特别提供了一个逐时的，那就是小时浓度达到保护警戒值的区域会提供给大家。这个就跟过去不一样，因为过去是一天一个数值，现在呢会拥有逐时的，所以这个呢可以更精准的及时显示及时的浓度，达到保护的提醒。所以当然啦，我必须说做这件事情也会让我们的很多的民众会有一点开始会有点不一样，有一点麻烦，但是呢这个都是积极保护噱头或是每一位国民的这个健康的角度来做这个事情。另外，根据过去空品不良日数统计发现，在特定天气形态下造成虫害的比例较高，因此面对今年秋冬季节，环境部将建制区域联防，在特定天气形态下空品不良时，上风处空品区也会同步启动应变，期望上下风处空品区共同应变，减缓空品恶化。记者温俊台北报道。艺人林湘穿着白色短裙，露出美腿，胸前与腰部镂空设计更显性感。小乐吴思贤则是一身黑衣黑裤，重点搭配图文线条，展露力与美的时尚感。台北时装周2025春夏季记者会邀请艺人林湘与小乐吴思贤与众多参展品牌设计师模特儿一同走秀，为即将到来的台北时装周 SS25 拉开华丽序幕。其实就是站上那个伸展台，我心情是蛮紧张的，因为我自己平常比较少有机会参与这种大型的时装活动。那我觉得呢，穿上 C 送的衣服呢，可以立刻感受到服装给我的自信还有美丽。所以那时候呢，我就是穿上去之后就觉得获得了满满的力量。那我觉得设计师呢也非常用心的在灯光上跟音乐上做结合，让我可以非常沉浸在这场秀当中。所以有了这次的机会，希望之后呢还有机会参与这种充满创意的时装演出。像我自己是比较喜欢那种复古大型的华丽耳环，对，因为我自己可能私底下要练我的穿着会比较朴素一点点，可能就是一个简单的牛仔裤或是一个白 T。如果那时候
搭配一个有特色的耳环呢，那整体的风格就会变得很不一样。因为我觉得它很特别，是它结合了一些结构感的元素，还有一些柔软的材质，那整体的感觉呢，就是在柔美还有力量之间做一个很好的平衡。其实走秀对我来说是很陌生的，那所以你刚刚有演出超模啊，对不对？对，也是一种演绎。那像之前我是也有走过，跟设计师 Alan Cole 合作，那当然很开心有这个经验，然后这次可以再回来台北 Fashion Week， 就是很荣幸，然后也谢谢大家的邀请。因为我自己是蛮喜欢复古的东西，嗯，对，然后或者是像以前比较传统文化，比如说不管是客家的也好啦，或者是原住民的，然后因为他们以前常常会用一些图腾或刺绣去呈现他们的东西嘛，是，对，如果衣服上有这种元素的话，我自己是会特别喜欢中意的。这样我觉得台北 Fashion Week 的亮点一直以来其实都很多，那主要也就是很多我觉得常常也把重点放在多样性文化的合作，是，对。那刚刚提到像右边这些，大家有空的话可以去看一下，就是这次刚刚提到六位设计师跟六位 IP 图像艺术家的合作，那其实现在也因为文博会大力的推广，其实现在 IP 图像是就是大家有比以前关注很多，那我觉得是一件好事情。那我觉得这也是台北 Fashion Week 一直在做的事情，就是推广各种文化跟Fashion 的结合。文化部长黎元表示，今年的主题台 Type 时尚图鉴，借由时尚设计重新唤起台湾人对自身文化的认识与骄傲，并透过创意设计将这些文化符号以现代语境展现出来。有一次我在金马奖颁奖的时候，我跟杨贵妹那个影后负责颁奖， 我们在后台，她手挽着我，他这个肩膀的衣服这样露出来，我就把他拉起来。我说你衣服掉下来了，他就不讲话，我就把他拉上来，他就把他拖下去，我又把他拉上来，他又不要，他说你不知道这是设计哦。我当场好糗哦，你就知道我对于那个设计的东西多么没有感觉。可是来到文化部之后，我发现我的文化理念其实就是食衣住行。虽然我们有很多产业，有电影，有电视，有音乐，你眼睛看得到的所有展业，可是食衣住行所塑造出来的产业其实是不可以低估的。所以这次来这边我非常高兴，而且台湾对于文化的那个定义跟重视越来越重视。譬如2018年之前，我们这种活动是经济部在做的，以前我们会想食衣住行应该是经济部在推的，可是2018年转到文化部的那一刻开始，就表示我们台湾真的开始把文化当作是一门好生意，也是提升大家所有食衣住行，让你像个台湾人。我最得意的一件事情就是，我去旅行的时候，我如果走到一个中餐店进去，或者去哪个店，他会说你是不是台湾人？那刻我多么骄傲！我想我的气质还不错，会让别人觉得我是台湾人。那刻我多么骄傲！所以我最要感谢就是这次参与这个所有设计图像的，还有设计师，你终于为我们未来打造一个大概台湾人的穿着的样子，它是一个没有被开发出来的一个多么美丽的一个未来。本季时装周主视觉特别邀请奥运金牌国手林玉婷与模特共同演绎，走访台北历史街区与现代建筑，将台湾人日常生活的场景转化为城市中的伸展台。台北时装周 SS25 将于10月17日到10月21日在松山文创园区登场。10月17日开幕秀之后，在当日晚间8点将另行举行民众专场，预计在10月3日中午12点于官网开放线上报名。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这本非营利组织 NPO 食物宝典，是肝病防治学术基金会执行长年小金医师
以数十年实务经验著作而成，集结各行各业的杰出人士，分享他们累积的智慧与宝贵成功经验，投入 NPO 的缘分以及善念助人的故事。透过理论与实务的结合，介绍社会慈善事业与 NPO 起源、使命、永续发展与创新转型等各层面，传递慈善领导力。这本书其实非常难得，是第一本本土化的 NPO， 就是非营利组织经营管理的一门学问。那在实务上呢，把众人的智慧在短短的期间酝酿成一门系统性的这个学问，集结成书，让大家可以在短时间的里面，如果要投入这个慈善的力量，如何学习它利他共好的精神，然后传递这个慈善爱人的技巧跟力量。这个时间总共大概已经筹备了3-4年了。那这一门非营利组织经营管理的课程是在台大的通识课程，然后开设，那由台大所邀请，希望能够把这个实务的经验传递给下一代。这个书名是一个非常非常年轻人喜欢的议题，就是一个魔法的召唤术。那这个魔法的召唤术里面呢，有非常多位的智者，其实不止8位以上哈。那希望能够借由各个领域的专长，都能够拥有一个交集点，就是他们在慈善以及非营利组织付出的这个专业，比如在人力资源，或是行销管理，或是财务的这个规划，贡献几例，一起来传递这一门系统性的学问。其中呢，在非营利组织里面，肝病防治学术基金会是一个使命明确型的一个非营利组织的代表，因为呢，它创立了就是全世界可以一起来学习的疾病防治的典范，也在2014年的时候代表我们台湾到欧洲的公共卫生论坛去跟全世界一起分享，如果全世界想要做这样疾病的防治，其实可以来台湾效法肝病防治的这个整个典范。那我们 NPO 做的实际上就是图利他人，但是 NPO 的他人呢，图利他人的同时没有私心，不是为己，是为了别人。刚刚主持人也讲过，我们从小就读《青年所则》第10条，助人为快乐之本，所以是帮助别人自己会快乐的。可是我们在目前的社会氛围里面，好像助人这种氛围慢慢沉稳了，社会风气的改变，那我们国人的善心这一块呀，慢慢逐渐没有做重视了，很可惜。但是 NPO 这个很重要，有机会拍这本书。NPO 假如没有图利他人，我们怎么会有？假如没有几十年前的李国鼎先生图利他人，我们今天怎么会有台湾的护国神山台积电？对不对？大家说对？假如没有我老师宋美龄教授，他40年前跟政府李国鼎一起推动丙肝疫苗注射，我们今天4岁以下的年轻人怎么肝病肝癌那么少？就是因为在我们长辈他们图利他人这个举动。林小菁也将台湾首部本土化 NPO 食物宝典的精彩内容拍摄成影片，并开设 YouTube 频道，透过多元传播管道，让大家有机会学习杰出人士的善念服务精神。教育部次长叶秉成也特地出席新书发表会，分享自身学习经历。所以这个时候如果没有办法好好形成共识，就很容易造成分裂。所以其实我自己过去接触到很多的 NGO NPO， 我都看到说，很多时候在第2年、第3年的时候，大家就出现问题，甚至有可能就挂掉。所以这里面 NPO NGO 的经营管理，它的 know how， 这个其实是一个需要。但是我们在大学里面很多管理学院或者这些管理学院的课，怎么把一个公司、把一个这个组织经营得很好？但是 NPO 怎么做？这件事情确实是，我想过去其实除了像冯老师有在开课之外，这个其实很多年轻人不见得能够有这样的 know how， 所以我觉得林医师还有这个刚才许医师讲的那8仙啊 ，OK 哈，我觉得真的很佩服大家哈，因为大家很无私的愿意把这个 know how 写出来，通过这样的书来传递给
很多想要为台湾解决或为这个世界解决问题的年轻人，让他在这条路上可以更顺利，不会因为我刚才提到说财务啦，还有内部的这个理念之争啊等等这很多的问题，怎么样能够预先做好准备，让这个过程当中可以做更 smooth， 可以更发挥更大的影响，去帮台湾解决问题，为世界解决问题，我觉得这是功德无量。我们在这个 NPO 之恋的这个导读影片是由谢平汉导演跟星期三团队所制作，大家在影片里面就可以看到很多这个有关于恋跟爱的这个阐述。那我们在于看待这个非营利组织解决政府还做不到，企业还不想做的这些问题的时候，非营利组织发挥了极大的力量。那这个过程当中很像是我们在谈恋爱的过程，就是从不知道茫茫大海哪一个非营利组织是我们想要投入的，到我们知道我们选定了一个我们喜欢的议题，想解决的社会的议题，就跟他谈一场恋爱一样，一直到热恋的高峰，然后呢共处一起共好，那到最后的时候当然会遇到很多的这个问题，然后一起产生共鸣来解决它。为了传递慈善领导力，积家教育基金会公益赞助一台价值超过新台币50,000元的高阶电竞笔电，民众分享新书内容及观赏慈善领导力 NPO 之恋 YouTube 频道，而制作创意影片就有机会可以得到，借此一起让社会充满慈善与爱的温暖正能量。记者温君台北报道。机房及非法机上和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盒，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盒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根据基隆气象站资料，山陀儿台风10月3号的雨量创下基隆史上第一纪录，各区雨量可观。谢国梁市长在2号深夜前往勘查东信路土石流灾害之外，持续马不停蹄在市区各处会勘。画面上是中正区土石进入地下室，民政处紧急调集其他区的防水挡板送来支援。刚刚那个烟多高？小腿肚吧，刚刚到这边小腿肚，很快就到小腿肚，到小腿肚。对。另外，市长谢国梁来到位处低洼地区的三坑火车站，也关心南荣河水位，积极处理基隆边坡崩塌跟积淹水等灾情。市长谢国梁整合全市的力量，一起跟市民来守护家园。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6层楼高的山壁，土石不断宣泄而下，大雨持续的下，边坡似乎很不平静。一辆小轿车刚好经过眼前这一大片泥流，只能掉头加速离开。而这辆客运加速通过，驾驶还是心有余悸。刚刚才发现。刚刚才发现。安乐区麦金路三巷
通往中安台北社区连外道路三号中午发生土石滑落现象，六层楼高的山壁上方已经坍方，变成光秃秃一片，而旁边的喷浆出现松动，持续的往下掉。市政府公务处科长廖俊玉、安乐区长景一泽第一时间前往勘灾，担心土石继续滑落，立即采取通路。这一定要先通。现场的状况大概它是一个六层楼高的一个挡土墙有持续崩落的情形，那泥浆也随着豪雨不断的冲刷坍塌，那随着雨也持续在崩落，那会有危险的情形，所以我们持续更通路的动作，保障用路人的安全，那后续在道路单位来做道路的抢通，以及后续要求地主行地主做道路那个边坡改善的事宜。这条路是对我们壮观里的居民啊，是一条非常重要的道路。现在如果坍方的话，希望市政府可以尽快帮他抢通。但如果在这过程无法，因为风雨还蛮大的，如果过程无法就是立即抢通的话，那我希望能把它封起来。由于山壁土石松动持续滑落，基隆市长谢国梁下雨到现场勘灾。我今天的降雨量已经上调到有超过500毫米，这个对基隆来说的负担量是非常大的，而且强韧台湾的气象团队都一直提醒我们，只要超过350毫米以上就可能会有土石流的一个情况，所以我们今天路是在仁寺路、仁二路、条河街、东兴路等等现在都有土石流的情况，所以还请民众要多加注意啊。那这个有第一有什么状况随时要跟我们联系，那我们也会尽快的处理，我本人有机会我也会过来看。台风带来豪雨，基隆的雨量上修到500毫米，就怕土石灾情发生，民众千万不能够掉以轻心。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山陀的台风携带豪大雨侵袭基隆，许多地方都传出积淹水以及土石泥流的情况，其中在仁爱区仁士路民宅传出土石崩落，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和市议员郑文婷也立刻和当地博爱里长邱三元到现场勘灾慰问。我想不要头痛医头脚痛医脚，因为这边是少将殿，就是过去在庙坟周边，然后这边过去是一个山坡，然后后面可能就是国产署的土地，所以过去常常在国产署的土地跟市政府之间做一些拉扯，大家用公文往返往返往返，然后我们要不要除草，要不要怎么样维护什么的，我觉得太多的繁琐的程序让民众其实也不满很久了，就是早就应该把这个东西做完，但是来做一些防护边坡的一些防护的工程，但是没有，因为就是土地持有到底是谁，到底是谁很多问题，所以我想这个应该政府来重视，市政府应该跳出来积极解决这个问题，应该预防性的撤离要做整排，因为它不是只有两户嘛，就今天刚好这一户掉下来让民众非常担心，那其他户也非常担忧嘛，我想应该区公所应该做一些更绵密的处置，也就是说预防性的把整排的民众都做一些安置跟撤离，会对大家的这个安全会比较保障。另外，在仁二路119巷也同样发生民宅旁土石崩落的情况，议长童子伟和市议员郑文婷也一起赶到现场勘灾关心。我们明天刚好议会有开预备会，所以我们可以来提案要求市政府重新检视全市各区，因为我们有非常多非常多的房子都在山坡上，因为我们基隆就是地狭人稠，所以应该全面检视各区，各区公所应该来检视一下整个边坡的一些安全防护的措施有没有做好，像现在的雨量都比以前还大，所以如果你没有重新做检测，确实会有可能会有一些危险。议长童子伟表示，市议会即将召开预备会议，将会针对山陀儿台风的灾害抢救以及复救和未来预防减少台风灾害的各项问题，请市政府提出报告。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加强防台工作，安乐区公所已经在容易积淹水的地点加装这种新型的防水挡板，民众都很肯定。欸，不错，很好用，减少那个水灌进去里面。这种便利移动的新型防水挡板是由水利署第十河川分署提供700多片给基隆市政府使用，市府已经指示各区公所针对易积水的地区加强安装。其中日前因为强降雨造成山沟的水淹进五伦国中体育馆和地下室造成损失，面对这次台风来袭，市长谢国梁在公务处长陈耀川、教育处代理处长杨桂杰、消防局长尤嘉义跟警察局长翁群能的陪同下，
特地到学校视察新型防水挡板的设置状况，也强调市府各单位会积极做好防灾资源的调度。那目前我们各个学校还有各个区，一共刚刚消防局长说一共使用了300多片，接近400片，所以未来还有300片的一个库存，假如各里邻有需要的话，那我们也会协助提供。那我自己也在南农路上一次的店家在同一个群组，那我们南农路的店家有这个沙包的需要的时候，我们已经请仁爱区公所请他们指定地址后，我们就会送达。那我们现在也尽量也是做到说，虽然我们在各里的里办存有这些沙包，但是我有尽量协调区长，假如是我们的店家有需要的话，我们尽量送到他们比较方便的地方。好，这是以上包，大家可以看到现在风雨也逐渐增强，所以希望我们市民朋友没有事情的话一定要待在家里，不要随便出门要保护好自己跟家人的安全。下面大概60几公分，68公分，下面的面积比这边大，所以这边的压力会比较大。人家说这个会冲出去嘛，这个会冲出去，不会，因为这个的压力，这个水压到这边，这边的水压是这样子的，所以它的压力是往下压，跟这边的压力比起来，这边的压力比较大，所以这个推不倒，不会推倒了。对，而且它这边还有一个一个可以扣住。这是中央支援我们的，这个叫做正确的名称叫做防水挡板哈。那整个是利用我们水压的原理哈，来压住整个防水挡板啊，让它不会往后倾倒。那利用水压来制重来挡水啊，这个整个可以挡水的高度大概可以达到50公分左右啊，每个挡板的宽度大概是90公分啊。这是很感谢中央可以支援我们700片哈，来针对我们易淹水地区第一次来使用这种防水挡板来防水。为了防范台风伴随的雨量可能带来的灾害，市府各单位积极运用防灾资源，加强防台工作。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工程人员忙着搬运新型的挡水板，准备送往各区做好防台准备。仔细看这一片活动式的防洪板，能够轻易组装，还能够随时移动。这个就是我们经济部水利署第10核酸分署他们提供给我们市政府的那个新型防洪挡板，然后它主要是可以取代部分沙包的功能。那因为它的好处就是因为它装卸非常的简单，而且它非常的轻。就是其实它就是跟沙包的功能一样，只是它比较轻巧，而且它比较便利。然后它是靠水压的方式，然后它主要是它组装很方便，它大概如果一个人的话也都可以来组装，大概1分钟就可以组了10几米啊，就可以免去说帮沙包很重，而且可能需要很多人一起来操作的。上个月27号，基隆下起大雨，五仑国中后山水量大，校园内的排水系统无法承受山沟涌出的水流，导致雨水流到体育馆，损失惨重。当天9月27号的时候呢，有发生短时强降雨的现象。那么本校这边的这个排水的这个沟渠呢，的容量呢超出它的预期，导致于它整个水是冲出沟面，一路向前，冲到活动中心。强台来袭，五仑国中体育馆前堆起的沙包作为第一道防线，安乐区公所运用第10河川分署提供的防汛挡板安装在山沟的出水口，希望能够将雨水导引到水沟，包含体育馆跟我们地下室的情形。那这个也造成五仑国中相当大的困扰。那我们来现场看了之后，我们大概会帮他做3道防线。第一道防线是在我们体育馆的门口会做一道防线，防止水灌到我们体育馆跟我们体育馆的地下室，这大概第一道防线。那第二道防线的部分，我们也感谢经济部第10核分署跟我们公务处，他们借了我们15块新型的挡水板。那我们再做一个挡流的方式，避免水流直接的灌到我们的体育馆的场所里面。那后续校方也已经要请厂商估价，然后就是要做那个挡墙，然后去开那个明盖来做后续的改善。那这边的经费我们教育处会予以补助，那希望在不管是紧急措施或者是永久改善之后，可以不要再发生。
山陀尔台风来袭，五轮国中做好万全准备，希望能够将灾害降到最低。记者黄少明就报道。以上就今天的中嘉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提醒您，屋外是瓦斯热水器，绝不可装在家装窗户的阳台、厨房等室内空间，因为瓦斯燃烧不完全就会产生一氧化碳，短时间就会让人头晕、想吐，甚至意识不清。想保命，跟我这样做：一、热水器迁移至屋外；二、更换成强制排气式热水器；三、改用电热水器。诺克奖祝福您，洗澡通风保安康。防及非法机上盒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盒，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盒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接着诺克奖提醒您，屋外是瓦斯热水器，绝不可装在家装窗户的阳台、厨房等室内空间，因为瓦斯燃烧不完全就会产生一氧化碳，短时间就会让人头晕、想吐，甚至意识不清。想保命，跟我这样做：一、热水器迁移至屋外；二、更换成强制排气式热水器；三、改用电热水器。诺克奖祝福您，洗澡通风保安康。酒驾罚很大，一提高酒驾违规罚锾，再犯才累计加重，罚锾无上限，酒驾拒检或拒测罚更大哦。二呼气酒测值达0.25毫克以上，连坐处罚年满18岁的同车乘客。三酒驾再犯，拒检及拒测再犯，肇事致人重伤或死亡者，没入该车辆。四酒驾重新考照，需强制加装酒精锁，找别人代吹也不行，要罚6000至12000元哦。五、未完成酒驾防治教育或酒瘾治疗，不得再申请考照。六、慢车酒驾也加重处罚哦。酒驾零容忍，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提防及非法机上盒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盒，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盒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接着诺克奖提醒您，屋外是瓦斯热水器，绝不可装在家装窗户的阳台、厨房等室内空间，因为瓦斯燃烧不完全就会产生一氧化碳，短时间就会让人头晕、想吐，甚至意识不清。想保命，跟我这样做：一、热水器迁移至屋外；二、更换成强制排气式热水器；三、改用电热水器。诺克奖祝福您，洗澡通风保安康。酒驾罚很大，
一，提高酒驾违规罚锾，再犯才累计加重，罚锾无上限，酒驾拒检或拒测罚更大哦。二，呼气酒测值达0.25毫克以上，连坐处罚年满18岁的同车乘客。三，酒驾再犯、拒检及拒测再犯，肇事致人重伤或死亡者，没入该车辆。四，酒驾重新考照，需强制加装酒精锁，找别人代吹也不行，要罚6000至12000元哦。五，未完成酒驾防治教育或酒瘾治疗，不得再申请考照。六，慢车酒驾也加重处罚哦。酒驾零容忍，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请坐。叫什么名字啊？小不点。你有哪里不舒服吗？妈妈说要打6感疫苗。嘿，不要怕，接一点就好。请问您叫什么名字啊？陈时中。我也要打流感疫苗。爷爷是大人，也要打疫苗哦。对啊，打疫苗是预防流感最好的方法，不管是小朋友还是大人，都应该接种疫苗，保护自己的健康。快打流感疫苗，太健康哦！大家好，我是水美玲。108年的国旅所得靠边缴加国旅平台申报期间，自109年1月初1日开始，到109年6月初5日为止，靠缴义务人给付国旅所得开立的靠边缴加国旅平台，会当透过网络方式办理平台申报，无受时间、空间的限制。一经过上传成功，就完成申报程序，省时阁方便。大家会记得到财政部电子申报缴税服务网站下载国旅所得平台资料，申报系统软体哦。有人在吗？救命啊！你好，我是主家总厨的轰炸员。政府透过逐个月人力资源调查，掌握就业甲失业的状况，来做施政评估。我是轰炸员，请支持人力资源调查，